美十分的无助。这时，她突然听到屋内有很大的风声，说明这里一定有其他的出口。小美找来工具，将木板挪开，果然这里有一个通向外面的后门。她悄悄来到面包车旁，用工具撬开车门。她在女孩的手腕上看见了医用警示手环，还没等解开绳子，就发现有人来了。小美赶快将一旁的毛毯盖在身上躲起来。果然，长毛就是那个绑架犯，但他好像还有点人性。他怕小女孩在车上冷，还为她打开暖风。就在小美准备拿刀从背后偷袭时，却发现长毛身上有枪，她只能放弃。长毛走后，小美将刀留给了小女孩，然后自己回去寻找救援。不料折返的长毛发现了小美留在雪地上的脚印。小美正要跟另一个男人讲述情况时，长毛顺着脚印寻来。情急之下，小美一把拉着男人拥吻。进来的长毛看到这情况，一头雾水的离开了。小美赶快将情况都告诉男人，因为小女孩患有罕见病，随时有生命危险，他们必须马上营救。男人提